吧？一个是那个，一个是胃火，一个是肺。肺呢，我们说了嘛，不要扎后边儿。把这个泥挤也挤在地上，浪费。那个，我不说了吗？躯干部、头部不要轻易的扎。像他这个呢，就是那个肺腧上找一个合穴，这个就是那个尺泽，尺泽是肺经上的，又是合穴，所以就扎这个，这个什么尺泽。尺泽的找法呢，这不是有个横纹吗？这横纹的末端。它不是那个曲池，曲池呢是45度角，这个45度角，这个横纹的末端，这个是曲池。咱们现在不要曲池，咱们现在要这个。你看它俩离着不远，但是它不是一个穴位。这个呢，就是那个横纹的末端，就是这个。要是有病的，这一摸特酸。你这酸吗？我这是有点胀。有点胀。尺泽是吧？现在有酸的感觉了。酸胀哈。对，酸胀的感觉。怎么分是肺还是胃呢？肺经。肺经不是，我说你的痘儿怎么知道是肺上的问题还是胃上的？这酸的厉害吗？酸的厉害。酸厉害。这就是穴位啊。要是经常有病的，他得一摸就酸。俩都是对称的啊。对。从那个痘的位置能判断出来是胃火还是肺火吗？酸呀。这个痘，我跟你说呀，这个为什么找肺经？肺经它是主皮毛，肺经主皮毛，所以要扎肺经。那个胃经呢？胃经吃的多了，吃这个肉什么的吃的多了，胃火。喝多了胀。我给你拨着点。对，你就搁在那个腿上。欠着脚够累的吧？我给你扶的吗？没事。垂直扎是吗？直着。直着进针。有酸胀感。哎呀。但是进针一点都不疼。到哪里了？老师进针一点都不疼。到那个10指针。你说你们说这治病有舒服的吗？舒服，您扎的一点都不疼。一般都是痛苦啊。对啊。是肺经上的合穴。那问老师，那个皮肤过敏是不是也扎这儿啊？皮肤过敏，就胳膊老痒痒。皮肤过敏对。皮肤过敏扎曲池、血海。要是还有荨麻疹也是这么治。荨麻疹就是那个大片的，或者是小颗粒。那都是那个
曲池和血海。那什么？像我们平时怎么去辩证，怎么去配穴呢？去吃海蟹嘛，去吃和血海蟹嘛。那这个蟹，哦，到最后弹的时候是吗？对，蟹的呀。蟹，来，我试一下啊。好。这是蟹。那老师，要是过敏导致那个手胀、脚胀是扎哪？就是荨麻疹。荨麻疹导致的手胀、脚胀。哦，手上、脚上有荨麻疹。对对，手胀、脚胀，荨麻疹以后手胀、脚胀。不是逆的呀，它是这样子的。哦，那是顺的。哦，那是可以扎，顺的，也扎曲池和血海。这样子。也可以扎。这边有是的吗？哦，对你这班主任多大公司，让你们谁念念这。这是，哦，那转的那一下还是？好，我先上这儿待着吧。拜拜。